南一书局国语手册第五课，好漂亮。课文导读：大象鼻子长，河马长得壮，老虎毛皮黄，蝴蝶花衣裳，笑一笑好漂亮。笔顺练习：西词语，香菇，共两话，吃词语，木锤，共三话，诗词语，梳子，共三话，滋词语，足球，共两话，昂词语，糖果，共三话，拼音练习：吃昂昌，吃昂唱，吃暗颤，吃弯穿，诗昂商，诗昂上，诗暗扇，诗弯栓，滋昂脏，滋昂脏，滋暗赞，滋弯钻。声调练习：央阳仰样，汪王网望。亲爱的小朋友，谢谢你用心预习本单元，我们周六见。